是阿富汗，它再会变为一个就是攻击美国的一些恐怖主义者的一些基地。对，可是如果继续下去的话，阿富汗的局势也并没有。所以美国得保留它的权利，就是如果任何一个国家变为恐怖主义者的一个基地，我们就会可以轰炸，我们也是可以攻击的，可是我们还是可以断绝。但是失败的国家、失败的政府，塔利班可以就是占这些国家，比如说苏丹或者在非洲有很多国家，塔利班会有影响。所以我觉得说他们会再进入阿富汗，从阿富汗袭击美国。这个不是我们应该留在这儿的一个。刚才玫瑰你提了一个比较重要的概念，我想就是曾经是在布什时期这个所谓新保守主义，就是在比如说专制国家推翻专制国家，或者美国以先发制人的方式来攻打反恐的就是恐怖国家，那么然后再进行所谓政府重建。那么很多人认为伊拉克或者阿富汗的这个经验显示，美国实际上没有能力这样做，而且很多过去的经验也表明，在其他国家没有民主基础的国家进行民主政权的重建，他们认为实际上是一个几乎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我们在这些国外，现在我们有点力不从心。现在美国最大的问题，我们最需要投资的就是解决我们国内的经济、能源、教育这些方面的问题。如果在国外有什么直接的威胁美国的什么新的发展的话，那美国是会动手的，没错。可是现在我觉得我们是有必要把我们的这个注意力要转移到美国国内的这些问题，尤其是我们那个长期的这些结构性的那个联邦政府的那个赤字问题，相当相当大。好，最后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事件，就是今年环保方面的一个重大的灾难，就是 BP 漏油事件，在4月20号发生，一直要到7月份、7、8月份才得到解决，整整持续了3个月。那么我想这个很多人批评奥巴马政府当时在处理这个巨大的生态灾难的时候行动不力，那么你怎么看啊？那个玫瑰琳，我觉得奥巴马他们有很多选择性。我觉得我们学到的教训是从这儿那个政府应该更照管石油的公司。哎，我也觉得我们学到的是时刻准备。我的意思就是奥巴马现在他规定任何那个石油公司他们都应该具备有一个人和人规模灾难一个应付这些灾难的计划。我自己的看法是为了美国的能源安全，我们肯定应该让一些公司继续在美国海湾做这种那个纯净的运作，但是我觉得我肯定是应该是更安全的，那个规模应该是更小的。奥巴马已经就是减少公司的那个专井的运作，他们可以在那儿做这种。但是很多环境专家认为，实际上在深海的这个石油开采是一个难度极高的一个项目。他们认为，实际上这个灾难基本上就是可以说是不可避免的。那么，戴博你怎么看？其实像你原来说的一样，今年美国这些大起大落的事情多着呢。一个星期一个故事。这个 BP 漏油对多数的美国人来讲，我觉得已经是那个是夏天的新闻，已经不是个非常大的事情。就是远远没有那个布什和那个新奥尔良那个飓风 Katrina 的幅度那么大。但是当时他很多美国人我觉得已经把他给忘掉了。现在是经济失业问题等问题比较大，所以这个就是奥巴马这么处理的，在一些方面做的也不太。你觉得美国人没有把这个事情看成一个最重大的事情是对的吗？我觉得对于很多环保的人来说，或者甚至对于能源专家来说，这是一个非常具有象征意义的一个事件，因为我们知道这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一次。我觉得有的人他们把握机会指责奥巴马，因为奥巴马他说那个环境污染的问题是比较重要的。对，我觉得共和党他们胜利以后，他们肯定会向奥巴马这些那个环境污染的政策会施压，所以我觉得这就是把握机会。但是如果我们跳出奥巴马或者哪个政府的处理，我们从一个全球环境安全的这个角度来讲，人类对于地球资源的开发是不是已经到了危害人类自身安全或者环境安全的地步？这些技术会进一步的就是发展的。总的来讲，我是支持就是这个星期奥巴马就是说那个在美国那个大西洋什么靠近维吉尼亚州那个马里兰州，就是要停止这些深海的一些勘探活动就是因为那个技术 是停止还是恢复？停止，他原来说是要恢复，然后这个星期后来又说要又改变了一个主意，是要停止的，可是这些多数的问题
很多技术的新的发展是会逐渐的解决的。这个美国人还是想要那个廉价的能源的来源，很可能还是推动我们的政策，烧煤、石油等等，我们都说这些风能啊、太阳能啊这些绿色的什么新的来源，理论上我是支持的。短期来讲、中期来讲，我们是离不开这个烧那个煤、烧石油的。好，再来看看社会议题。我们知道奥巴马政府，现在看奥巴马政府的两大议题，一个是挑战美国军队有关这个同性恋不问不说的这个政策，就是说只要你不公开你是同性恋，那么你可以在军队里面服役。那么现在奥巴马政府是在挑战这个做法。我想问一下戴博，先请你来说，你觉得为什么这个事情对于奥巴马政府是一个如此重要的一个议题？这就是因为他在选举当中他给了一个承诺，很多美国的同性恋的组织他们是很积极的支持奥巴马，他在跟那个克林顿竞选，尤其是跟马凯恩是支持这个不问不说，对，反对同性恋者当兵的公开，所以那个奥巴马是说得非常清楚，而不只是一次说他就是要推翻这个不问不说，让他们公开的有同性恋者的生活方式或者性行为也可以当兵，所以他现在就是要履行他的诺言。可是对于很多美国人，他说他们觉得这个奥巴马政府把这个议题看得太重，就是我觉得很多民主党，就是支持民主党的人，他们觉得这个不问不说的政策是国家的支持，就是让我们感到很尴尬。因为什么这种任何形式的歧视是不被接受的。我也觉得我们应该尊重所有愿意就是冒风险，就是保护我们的国家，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政策。本来很多人他们很关注，就是反出或者废除这个政策会对美国的军方的效力会有什么样子的影响，但是。最近那个最高等的军队，美国的军人，他们都说我们应该废除这个法案。所以我觉得现在如果你就反对废除这个法案，只有一个原因，这就是你对同性恋有什么偏见。因为我们的那个军人，他们都说应该废除。海军陆战队的相当一部分人还是反对的。最近好像有一个民意调查，好像是超过一半以上的70%的美国军人说无所谓，对，他们应该废除。靠近50%以下，可是40%几的海军陆战队的。还是反对。其实到现在为止，奥巴马在这个问题上没有花很多那个政治资本，不像那个克林顿在台的时候把这个不能不说这个政策有相当多的争论。对，他没有这么做，他是让那个军人自己做他们的民意调查，让他的国防部部长就是为这个推翻这个政策说话。奥巴马他本人他表态，可是他并没有把它当那个最优先的事儿。对，好，因为时间不多，我想特别想提一下，就是我们再谈一下言论自由方面的一些问题。那么先谈谈这个危机揭秘。刚才我们在新闻里面也说到，这个最近一段时间危机揭秘把这个美国的外交搞得很尴尬。那么我们知道，在今年早些时候，7月份吧，大概7、8月份的时候，关于阿富汗战争揭秘、危机揭秘也有相当一批的这个信息流露出来。那么我想问你们两位，对于这个所谓国家利益和这个信息自由的这个双方冲突的时候，你认为在这个事情上危机揭秘做得对？还是不对？那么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言论自由的一个议题。比如说，如果你有处理国家机密的权利，就是法律规定你不会揭露这个机密，这个是违法的。如果你没有这种权利，就是非法获取什么国家机密，这个也是被禁止的。所以我觉得不是一个言论自由的问题。他做的是违法的，他不应该说。如果你不是美国民的那个公民，也是那个就是间谍的一个活动。好，我想这个问题我们可以从两个层面来说。那么你说的是危机揭秘本身，你认为他们是做的不对的。那么我想问一下，比如说像《纽约时报》这样的大批的媒体，对于危机揭秘揭露出来的内容进行广泛的报道和分析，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你又怎么看？这些东西揭露出来以后，像那个《纽约时报》或者是英国的《卫报》什么的，他们也不能不理他，因为这些都已经在互联网上看，你都可以看的，所以他们是做了一些分析，就是这些所谓的把最重要、最精彩的内容都揭露给大家。其实多数的这次的那个危机，就是揭露的不是国家的机密，像你说是美国尴尬，可是我觉得
他们还在揭露出来，所以我们还不太熟悉的。可是很多就是让你知道美国的一部分外交官自己怎么评价某一个别的国家的一些领导人而已。对，有一部分美国的那个外交官觉得那个俄罗斯是土匪政府，这个我们都知道。他们觉得那个阿富汗的一部分人，包括他们的国家领导人腐败，这个也不是新的新闻。对啊，所以而且这个不是克林顿，不是国务卿这些自己的这些本人那些领导人说，是一部分的什么政治处啊、参赞啊，就是些他们自己的看法。世界各国的政府写他们的那个内部的报告都这样子写的。可是我们知道吗？你知道吗？也不只是这个，比如说在关于阿富汗战争的文件揭秘里面，这个文件里面包括一些，比如说给美方提供情报的什么翻译啦，还有他们这些提供信息的这情报人员，他们的名字都在里面。你说这些，我是很同意的。这个是跟国家利益是有冲突的。所以这些是他是就是参加了一些什么间谍的一些活动，很可能是非法的，是非法的，也会进行诉讼的，是应该的。但是那个这个问题都在于这些信息怎么到了那个维基这个公司的手里，他们有没有做过非法的事情，这是一个问题。好，最后还有40秒钟的时间。我们知道关于言论自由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今年1月份最高法院做出裁决，取消对公司企业这个政治捐款的限制。那么你认为这是一个好的决定还是坏的决定？我们知道奥巴马是对这个视频，我觉得是坏的决定。我觉得美国监管者们他们的意图就是把权力放在人们的手中，因为我觉得那个最近的最高法院的那个裁决就破坏了这个意图。好，戴博，我同意。我觉得他们说这个花钱是一种言论自由，也是违背了美国的很多比较神圣的而且比较清楚的一些原则，我是不支持这个裁决的。就是你钱花的越多，你的影响力就越大，在某种程度上来说是这样，在美国的政坛里面就是这样的情况。对，可是说金钱是言论自由，我觉得是歪曲我们的开国元勋的这个最基本的意思。好，很不幸的是我们还有很多议题，可是今天的时间到了。那么听众观众朋友，我们今天的焦点对话节目呢就进行到这儿。在下个星期的焦点对话节目呢是在12月10号，正好是挪威这个诺贝尔和平奖颁奖典礼的当天，届时我们的记者将从奥斯陆发来有关颁奖仪式的最新的报道。同时呢，我们的嘉宾也将讨论刘晓波缺席颁奖仪式意味着什么。欢迎您收听收看，我是宁馨，祝您晚安。